我完全不打算后退，因为那样会很难看。马上就能甩掉敌人了，必须尽快送达这批物资。这种人能做到什么？就让我尽情欣赏他的失败吧。马上就能撤退了，大家加快速度进行搬运，不要慌，现在正是进攻的时机。有点累了呀，暂且撤退吧。一鼓作气，杀向敌阵。弟兄们，突击！拿出气势来，发动猛攻！有点累了呀，暂且撤退吧。哈哈，跟上本大王，把敌人一个不留的扫荡干净。好，出发吧，掐住敌人的咽喉命脉。斗志已经感天动地。马上就解决你们。尚未成熟，稍等片刻吧。
小组，别倒下得太快了。是为难呐、